比利时的一道菜，它叫做蛋菜。这一道菜真的是一道菜，但它不是蔬菜，它是海鲜。蛋菜它的英文名字叫 mussels， 还复数啊。我记得多年前我到比利时的时候，打开菜单一看，上面写了很多呢 mussels 1倍啊。但是我又听人家讲说，比利时的蛋菜很有名，当时我就有点搞不太清楚啊，到底是菜还是海鲜 ？Anyway， 我就把它叫过来吃了哈，还真好吃。从此呢，我个人就爱上了这个蛋菜啊，它有大量的蛋白质，热量跟脂肪含量很低。但是在台湾，它的市场没有那么大啊，因为台湾自己市场还有很多的蛤蟆啦、辣啊等等哦。所以大家选择性更多哦。那一般来讲，在欧洲、西班牙或比利时啊，或法国啊，他们都非常喜欢吃蛋菜。那为什么它叫蛋菜呢？有一个说法是因为煮熟、去壳、晒干制成的过程当中不加盐跟调味料，它就叫蛋菜，因为原味嘛。那台湾自己本身在马祖也有蛋菜啊，但是它的量啊没有像在欧洲来的那么大，所以你到比利时旅游或是西欧旅游的时候，甚至到南欧、西班牙、伊比利半岛去旅游的时候，你就打开菜单一看，你都可以看得到蛋菜，而且他们的蛋菜满满的一锅啊，然后再配上马铃薯啊，通常啊会让你吃到很饱啊。而且光蛋菜它有很多种口味啊，白酒啦、焗烤啦、青酱啦，单一个蛋菜可以做出20多种口味。你打开菜单一看，也可以看到20多种口味的蛋菜啊。看你喜欢哪一种就点哪一种啊。但是我倒是觉得约会的时候就不太适合吃蛋菜啊。为什么？约会的时候你还吃蛋菜，很忙而且还在那边吃壳，还把那个壳剥出来，哇天哪，这个形象都不见了啊。所以最好的时候是什么时候吃蛋菜呢？就是呢，他变你老婆的时候，那个时候形象没有那么重要的时候，那你就尽情的大口大口的吃啊。OK， 开玩笑哈。我们现在又来到了另外一个在这几年也非常出名的，但是在欧洲国家它是已经早就很有名气了，叫哈勒森林。这个地方也是来赏花的哦。欧美国家崇尚自然，他们崇尚自然的方式呢，包含了有时候都不穿内衣啊，而且从小到大，他们都喜欢去郊外，从小就让小朋友学习认识大自然了，让他们独立自主。长大之后呢，去海边啊，或者是去森林里面踏青啊，认识植物啊，动植物都 OK 啊，甚至很喜欢 DIY 手做很多的工作啊。我们先来到哈勒森林，其实在西欧是很多人知道的一个地方。这几年来，在亚洲区域才慢慢有名起来，也被称为叫做秘境森林、秘境景点。但对当地人来讲这里怎么会是秘境景点？这不是从小我们就在那边看花的地方吗？甚至呢，它在社群网站迅速窜红之后，还被媒体称为叫做全球10大必赏花海。其实说真的，现在很多东西有名靠的就是网络啊。电视已经慢慢没落了网络媒体的盛行呢，带动更多的氛围啊，更多的资讯传递啊。当然成也是网络嘛，败也是网络啊。现在好多时候在网络讲话都是不用负责任的大家到处骂来骂去啊，等等啊。所以任何事情都有好有坏啊，看你怎么看它用它好的那一面就好了。那现在这个地方越来越多国际观光客来到哈勒森林了。每一年的春天，在这些高大树木底下，就会开满了蓝紫色的风信子，或者是风铃花。现在看到的这个就是风铃花。风铃花的特色，当然就是它的花朵长得很像风铃啊。
遍地开花，那整片就会这种紫色的地毯一样，感觉数量一多就觉得很漂亮啊。所以它有一定的开花期间，从风信子到蓝铃花加起来呢，就会从4月份一路开到4月底，整个月你都可以在这边赏到美丽的花。当然，如果没有花季的时候呢，这个森林本身也是一个非常好健行的地方，不错吧？春天到欧洲，到处都可以赏花。卢森堡的亚道尔夫桥看起来不像是一座桥啊，很特别的一个地方。它在雅尔特河数10座桥梁当中，就是亚道尔夫桥最有名。这座高约56公尺、宽84公尺、长211公尺的桥梁，是欧洲极少数造型而又特殊的桥啊。它是一个没有支柱的圆拱路桥，圆拱上面就有像拱门似的洞。当地人把它叫做眼镜桥，在雅尔道夫桥，你就可以看得到整个卢森堡的街景。基本上，这一个地方就代表着整个卢森堡的明信片。我们现在聊到的是卢森堡，一个欧洲的内陆国家，一个非常小的国家。这个国家呢，常常有时候经过了，你都还不知道，你以为它只是一个城市，其实它是一个国家，它是一个山地国、内陆国，它以森林茂密来著称。卢森堡大公国简称叫做卢森堡，
它旁边有法国、有德国、有比利时，把它包起来。它的首都就是卢森堡市，它也是世界文化遗产重点城市之一哦。那卢森堡呢，也是欧盟的成员国啊。它的占地面积2586平方公里，不大，但很有钱。奇怪了，这么小的国家，凭什么那么有钱？这个有时候跟治理公司很像。我们常讲大公司哦，其实不一定有的大公司或上市上柜的公司，它能够比独角兽公司还要厉害啊，也不一定比中型公司赚的钱还要来得多啊。就像卢森堡一样，它是一个内陆小国，但是它的高度发达的资本主义国家，变成了世界上最富有的国家。欧元区里面哦，私人银行都有在卢森堡设立它的公司。全球第2大，仅次于美国的投资信托中心也在这个地方。那你知道，如果你成立了很多的银行，代表钱都会流到这里来。银行靠的就是金流嘛，金融业就是这个样子啊。包括广播电视啦，还有钢铁啦，都是卢森堡的经济支柱产业。而且这个国家它的失业率非常的低啊，因为本身国土不大，人口也不多啊，怎么还会失业啊？缺工了，想要工啊，都还找不到，根本就不可能失业啊。再加上人均寿命啊非常的高，都已经到达80岁基本的，也就代表说这个国家的社福还有医疗非常的好，也就是跟其他北欧国家一样，进入到了高度发展的国家。欧洲有很多的国家都是这个样子，那这样子就会代表他们缺工咯。那缺工怎么还会有失业的问题，对吧？卢森堡依靠着莱茵河跟鹿特丹2大港口的运输能力，因为它自己本身没有港口，距离这2个国家又近了，具备极好的区域的优势啊。金融旅游又是它很重要的无工业的无污染的一个非常好的经济发展了。所以这个国家就累积了很多的财富啊。那国家小，花的钱也不多。那卢森堡跟瑞士一样，都是以银行著称，因为在瑞士跟卢森堡呢，银行开户啊是不需要任何手续的，不需要填写名字、地址之类的啊，所以你就知道啦，有好有坏咯。这个就很多的军火商啊，无为不为啊，对不对啊？他觉得很有可能呢，来到这2个国家，来把钱放在这里啊。那一家金融机构，它的资产越多，就代表呢，它可运用资金投资越来越多。所以它也被称为叫做一个可以洗黑钱的地方啊。当然不是污名化它哈，金融开放其实有好有坏啊。因此世界上很多的军火商啊等等啊，都会阿拉伯国家都会把钱呢存在这个国家。更重要的是，卢森堡跟瑞士这些银行的存钱呢，不仅没有利息，还需要给银行交一定的钱来保管你所存的钱呢。不是我们还要看它定存利率什么多少钱，不是。这一些高度发展的国家，它靠的是什么 ？service 是服务啊，这些服务就让它赚进了很多的钱。不仅存钱没有利息，你还给银行钱来保管你的钱。所以卢森堡跟瑞士都是因为这样子而有的世界独一无二的银行，因此而富有起来的国家。你自己想想看，在亚洲国家就不太容易，对不对啊？你存钱还没有利息，那谁存啊？所以啊，我们有时候去看到欧洲国家，你看他们的经济发达，你看他们的社会福利制度，看他们的守法制度啊，再加上他们的人权主义，在有时候看看他们很特别的人力工资非常的高，而且逐年上涨，这不是随便讲一讲啊。我常告诉很多的朋友啊，你今年去旅游，你花的钱是这样，你明年一定会再涨上去，每一年都一定会再涨。很多人说怎么可能？那些都是被赚走的。当然啦，如果开一家公司，他不去赚钱的话，那这家公司怎么可能撑得下去？重点是，你有没有发现，我们永远要求着所有的薪资要一直涨。现在给你30年前的薪资，你要吗？光是给你去年的薪资，你都不要了。每一年军公教都必须去调整他的薪资所得，对吧？那你认为，当你的薪资在调整的时候，为什么你的物价，你所有的费用不会调整呢？尤其是像欧洲这种，只要你卡到人力，整个费用就会飙得非常的高。
跟着亚洲国家非常大的落差，完全是反差性的。亚洲国家反而人力薪资没有办法拉得那么高，但是在欧美国家拉得非常非常的高啊。这些都是区域性的不同、文化的不同，产生不一样的结果。所以我常告诉每一个人记得物价上涨你永远都很难去控制它，你只要不要让它失去平衡就好了。但是你不要妄想所有的东西都会退回到20-30年前基本上你怎么会相信，当你的薪资要不断的上涨的时候，但是你的物价却不断的下跌呢？不管是旅游业也好，或者是各种服务业都好，很多人常常会看到它一年一年的调涨，就会认为，哎呀，你这个调涨一定是比别人特别好，或者是呢，你就赚了我们那么多。其实根本就不是，本来物价就会逐年调涨，人力薪资也会逐年调涨。你物价涨了，你薪资不调，那他怎么会买得起呢？你说是不是？这里是威廉广场，骑马的那一个是威廉2世，他是尼德兰王国跟卢森堡大公国的国王。尼德兰它的名称就是荷兰 Nederland 低洼地之国。威廉2世的广场就在卢森堡的老城，其实卢森堡非常好逛，也非常容易瞬间就逛完了。那逛完老城呢，如果你有很多时间在卢森堡做深度旅游的人呢，那你就可以到附近，它有很多登山可以 hiking 可以步行的山地，很多的健行步道。卢森堡 Luxembourg 它的全名叫卢森堡大公国。为什么有大公这2个字吗？讲话很大声吗？拿大声公吗？跟那个一点关系都没有。一般来说，我们一个国家的元首我们叫做总统，但是在 Luxembourg 他们的国家元首却不是叫总统，反而称之为叫做大公。它的名称就是 Grand Duke， 也就是呢统治者，因为它源自于古罗马时期以君主制主权形式统治的国家，所以现在卢森堡依然称为叫做大公国。但是在权力方面，现在的大公跟古时候的大公呢，也当然是不一样了，时代都进步了，怎么可能还跟以前一样啊？现在的 Luxembourg 的大公虽然拥有一定的权力，但是他没有办法像古代一样随心所欲的就想要统治国家现在的卢森堡它实行的是君主立宪制，也就是国家是由大公跟国会还有政府3个所组成的一个体制。因此大公虽然是国家的元首，但是他人必须遵守宪法，必须将权力分享给其他的政府机构，然后一起来治理国家，就是不是你一个人说了算数卢森堡还有非常多特别的地方，包括那个人口非常少，只有61万的国家，那有50%呢都是移民的外界对它的认识其实并不多，但是呢 Luxembourg 是全球人均 GDP 最高的国家，而且这个国家除了银行很厉害之外，他们发展了当前大环境的环境问题，还有数位发展 AI， 所以 Luxembourg 它推动所谓的第3次的产业革命，成为了欧洲的科技大国，而且它很多政府部门里面的执政官员都少年年轻的，为什么？因为国家的未来要交给年轻人。我不知道大家对欧洲了不了解，你常去欧洲你会发现他们的执政者政府机构有越来越年轻化，就是呢把领导的权力给年轻的一辈，但是呢人们因为开始人口老化嘛，他们的很多的工作劳动力呢却可以拉长时间，让
人们晚一点退休。那这是他们很特别的，当然不是所有的国家都这样子，但是在欧洲普遍都有这个情况啊。你知道，光是在卢森堡就多达了143间的银行。我们今天是来这边旅游，说实话，如果你真正去了解这个小国家，除了它很美丽的、很具特色的风景之外，你会发现为什么一个国家可以这么厉害哦？拥有这样子漂亮的风景之外，还可以拥有这么强的经济体制，然后还是一个民主国家，这些都是很厉害的。光是在卢森堡100多家银行掌管的资产就有7000亿的欧元啊！哇塞，银行的资金越多，代表着什么？它可以投资运用的钱越多，也代表着它能够带来这个国家更大的经济与财富。我们现在从卢森堡来到了荷兰，你知道在荷兰有一个地方很有名，它叫马斯垂克，它是荷兰非常老的一个古城。有什么特别的地方？马斯垂克有一个非常神秘、超大的洞穴，也就是我们现在来到的圣彼得堡洞窟啊。它的路线就像地下迷宫一样，它在荷兰的南部跟比利时交界。还有德国的一个很奇特的地方啊，这个是为什么用的？挖这么多哦，它不是因为战争特别去开挖它哦，而是因为这一座山它有天然的资源，叫石灰岩矿脉啊，所以当地的人就在这里采集这个矿石当做建材啊。那采矿要做什么？当然就是要挖隧道咯，所以就在这里面挖了2万多条的隧道来采集矿石。那个应该 is it that the light the light this is for the light? Yes, it is for the light. We need light in the cave because it is rather dark. It is completely dark inside. You have never been there before? Okay. 没有。嗨嗨。从这边开始。This? Yeah. Yes. You see what it is? Ladies and gentlemen, when you have a good look here at this block, this is yes. and in that Yes. shells. Yes. Yes, Shells. these are The shells. baker. Yes, and they come from behind that door. Behind that door, they cut out these blocks. And when you see here these shells, that means that 60 to 80 million years ago, in the Cretaceous period, it's complete dark, so we have to use these lights. 哦，里面呢是完全黑的，所以他要用这种灯。哎， Can I give this to you? 这个给你一个。那个对立好标。Here, that is milestone. Yeah. 所以我们看到这边都是之前留下来的。In Taiwan, you have also bats. Yes. What is that? Bats, a mouse, a flying mouse. Yes. 洞，有洞的哈， There and there. 他们就可以藏在里面。 Mind 有 your 蝙 head. 蝠。
小心比较高的人呢，小心这里头部哈。这个我圣彼得堡的洞窟里面，其实大大小小的地道加起来有23000多条啊。这些地下洞窟像迷宫一样，其实没有人带，你走进来，搞不好就不见了。而且现在我们是有灯打亮着，你知道，如果没有灯，天哪，你什么都看不到啊。那这个洞窟呢，其实是为了开采矿石，但是最后因为二战的时候，为了躲避当时德军的炮火，它也变成了很多人安家保命的地方。大家就躲到这个洞窟里面来，搭起了小城市，也成为了犹太人躲避希特勒的屠杀、军事攻击的保护地。And then they had to defend the city. And what was the reason? Very soft, and therefore they thought, it's not suitable. Yes? And therefore, this is one tunnel, 2 tunnels, well, 22,000 tunnels, and that is a distance. When I pour out my bottle here, you will see water still there. It doesn't reach the ground. From here it is in the wall. You see? Strange, isn't it? 你看，它就是被那个吸收了。That is very special for this stone. Yeah. 所以呢，这个就是它的特色，好，它的特别，它这个石头就这么特别哈。应该是石灰。This, and then we have to go back. But I have to see how it is possible. Yeah. Need a little bit more than an hour. Okay. So we, so you know. It's okay. It's okay. Here, for instance, this here instorting means collapsed area. Yeah, and this also collapsed area. 20th century, so 100 years ago they stopped, and then the owners they started. 这里面的地质呢是石灰岩的地层啊。那你知道，这里面其实啊，说它是洞窟，还不如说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宝库啊。这个宝库是做什么呢？是隐藏了很多的艺术品在这里面。二战期间，当地的居民呢，因为躲避战火，所以跑到地下王国来，躲在这里面。那洞穴里完全密闭啊，没有光照的进来。人们在这里的生活很痛苦，那怎么办呢？他们就凭借着当时的石油灯，在这里面造米，在洞穴里面生存，就在这里面种植物啦，开火煮东西吃啊。所以有时候你看到洞穴上面黑黑的，就代表以前底下有炉火啊，没有排风设备，所以炉火就会熏黑了这里的石头啊。卧室啦、教堂啊都有，因为躲在底下怎么办？人们生活很痛苦啊。而后来呢，当地的画家呢，经过了授权，就开始呢在地洞里面进行大量的创作。石灰岩的石壁因为含有大量的水分，因此呢，要用什么笔才画得上去？叫做炭笔。这些炭笔进行画作，才能够把作品保存下来。因为用水彩会呈现片状，水分太重了。所以你看看这些当地的画作导游在讲解这里每一幅图画。每一个图画当中，都可以看出他们精心的画作，还有呢，他们当时的心情啊。这个洞窟全年恒温大概11度左右，夏天呢里面就很凉爽，冬天呢里面就变得很温暖了。而且每一幅画后面都有它的故事哦。那除了艺术家在墙壁上作画，原因是因为石灰岩的水分过多。导致成他们用炭笔画，所以没有很多的颜色啊，只有单一颜色。而且这里也是一个非常大型的保险箱。当时为了躲避战争，他们把很多的艺术品呢都送到这里面来啊，不然当时的纳粹看到了，他会毁坏这些文物啊，或者是呢占为己有。为了躲避这些军事攻击，所以他们就把这些艺术品呢都拿到了圣彼得堡的洞窟里面来保存啊。包含了最知名的画家林布兰的《夜巡》，当时也就放在这个地方啊。这些画作呢，存放在铁质架栏上面啊，把它跟地板隔开来啊。而
这一些画作呢，最后战争结束掉之后呢，都已经全部都归还回去了啊。而这里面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叫做深海苍龙。什么叫深海苍龙？它是《侏罗纪公园》电影当中有出现的一只苍龙。这种苍龙是爬虫类的一种，所以当时海底最巨大的生物。在17世纪左右呢，荷兰工人在这边挖掘的时候，竟然有发现到它的牙齿化石，所以就开始在这边考古喽。你知道拿破仑曾经带着军队进来这里面，想要把它用这种战利品的名义将化石带回到法国。荷兰多次与法国进行交涉呢，希望能够拿回化石，谈判都没有效。所以现在呢，这个苍龙的化石呢，它躺在哪？躺在巴黎的历史博物馆。所以进来到这里面，你就会看到这里面也有苍龙的画作哦。基本上呢，我们呢提到了荷兰南边的城市马斯垂克，可能有一点印象的人会认为呢，马斯垂克条款就是欧洲联盟的条约，欧盟的诞生之地就在这里啊。然后或许是它的地理位置位于荷兰、比利时、德国的三国交界之处，所以这个城市里面的居民呢，就有一点国际化的感觉。而且马斯垂克，你扣掉它的历史典故不谈呢，这里拥有世界上最美丽的书店之一，叫做天堂书店。还有呢，这里也有马斯垂克的圣诞市集，它名列为欧洲前10名美的哦。现在我们看到的是圣瑟法斯桥，这个地方也就是马斯垂克的地标啊。市政厅1659到1664年3层楼的建筑，还有一个钟塔是在1684年加上去的啊。上面有49个小钟组成的牌钟啊，每周六都会定时的表演。市政厅的接待大厅也有对外开放啊，让你看看它的美啊。扣除掉它的历史不说，这几年来把马斯垂克这个城市打得非常响亮、非常有名的，就是我们现在要进入的世界最美的天堂书店。什么是天堂书店呢？是在里面很像天堂呢，还是在里面买了书、看完书之后会上天堂啊？都不是啊，它最主要是这一座
哥德式的建筑在13世纪建成的，当年是天主教非常重要的一个教堂啊。如今呢，教堂变书店，当然呢这就很厉害了哈。然后里面呢，因为是教堂嘛，你知道教堂有什么彩绘玻璃啊？那个阳光呢会打在彩绘玻璃上面啊，就照进去书店。那你知道那个书店看起来就很厉害的，很梦幻的啊，所以在里面一定很会念书啊，书也一定念得下去啊，而且呢一定能够专心念书。而要是我以前呢都来这边念书的话，搞不好功课都会很好啊。那最主要是整个氛围啊，还有它是在古老的哥德式建筑教堂底下盖了一个书店呢，你就知道这书店有多了不起了。它把人们呢，我们最孤独的灵魂啊，变成了什么？非常知识的宝石啊，在天堂当中可以得到抚慰。哎，是不是有这种感觉啊？念书念到一半可能会说，哎，这本是什么书啊？哎，我是谁呀？哎，这里是哪里呀？天堂吗？哦，情不自禁哦，感受到神的召唤。搞不好看书看到一半呢，人们都会认为说什么？哇，人生的意义何在啊？因为毕竟在教堂里面啊，所以历经了800多年风霜的老教堂啊，就在这个古老的光阴，在这个空间里面绽放啊，很有诗意啊，而且感受到的是神奇的力量。我讲的是真的啊，在欧洲，他们太多地方会把古老的建筑呢原封不动的留了下来，而且呢用尽最好的资源去保护它，在里面可能做一些小小的改变、小小的改装，它就会变成了最佳的行销工具。天哪，天堂书店就是一部经典的作品，它是伟大的经典啊！让我们进来这里面呢，可以感受到历史的潮浪，哎呦，那种感觉哦，搞不好真的会让我们摇摇欲坠的人生啊！进来到这里面，忽然间呢，豁然开朗了起来。不知道你会不会这么觉得啦？我个人很喜欢在教堂里面做的改装，不管是 coffee shop 啦，或者是书店呢。那在2008年的时候，天堂书店呢就被英国它的一本叫做《卫报》评为世界上最美的书店了。想来吗？一定要来。怎么来？跟我来吧。马斯垂克，一个古老的小镇，人口不多，带有明显的比利时、德国跟荷兰自己的特色，3国特色在这个小镇里面。走进来这里面，你就可以感受到一个小镇如何把它呢打造的这么厉害啊！那现在的天堂书店呢，荷兰最早的哥德式建筑也在这里，它也很特别。你看天花板上面呢，教堂的顶端呢，还有很多的彩绘绘作啊。你知道它从来没有遭受过火灾啊，保存的良好，这个穹顶都是干净的。它绘画的作品呢，有一点点呢，掉漆、掉色。穹顶下方2公尺高的阁楼状的这种木头其实都是非常完好，没有损失的啊。那你会不会觉得很奇怪？欧洲有非常多古老的教堂，对不对？这些很古老的教堂，它也不会变书店啊，到现在还是很多的朝圣之地啊。那为何这个教堂它这么古老，却会变成了书店呢？原因很简单，因为当时拿破仑他来到这边的时候呢，要求这个教堂的建筑呢就不能再做了，因为他攻占荷兰嘛，他就沦为法国骑兵的马舍跟物品仓库。接下来呢，拳击场啦、保管所啦，甚至还曾经当过停放史诗的地方啊，你知道，所以在当时呢，就已经把教堂的功能慢慢的退掉了，最后呢，就变成了一个古迹。这个古迹呢，政府就善加利用，把它变成了全世界最美的书店。帅哥哦！马斯垂克的圣母教堂。马斯什么克？
们知道欧洲是由很多国家所组成的，对不对啊？那因为太多的国家，所以以前欧洲各国有各国的货币，有各国的经济，有各国使用的条规。那要怎么样把欧洲合并起来，变成一个很大的国家，去跟像美国、俄罗斯这种国家呢做对抗呢？或者是呢跟他们呢比较一下呢？所以产生了欧盟。所以在1992年的时候，欧洲先把欧盟的法律、经济等等呢统一，包含了欧元制度。而欧洲的经济共同体当时有12个成员国，他们就聚集在了荷兰的马斯垂克，就签署了一个非常有名的叫做马斯垂克的条约，它也就是欧盟条约，一个为了欧洲统合大业奠定了非常重要的一个里程碑，一个条约。马斯垂克条约呢就被授予了欧洲遗产标志的殊荣哦，一个条约可以授予欧洲遗产标志的殊荣，可见了这个条约对欧洲的影响有多大。所以如今我们来到了马斯垂克，我们就会了解到，哎呀，它就是欧盟的起源国。欧盟成员国呢有多也有少，欧元成员国呢有多也有少，所以你有没有发现欧盟的旗帜上面是有12颗星星？很多人可能没有很注意去了解过，那12颗星星代表的是创始国吗？其实它象征的是完美跟和谐。怎么说呢？它就像一年当中的12个月或者是12星座一样，它并不是有增有少。昨晚住这个桥旁边的饭店很漂亮，然后坐这个电梯，坐过新里到桥的另外一边上车。